园的观众朋友来讲，昨晚也想好好睡一觉，但是也很难，因为当地甚至刮起了17级的强阵风，有小货车被吹翻，路上的机车也被吹倒一排。深夜，监视器被吹到不停晃动，还拍下一辆银色小货车，原本停得好好的，下一秒竟然被强风给吹翻，甚至位移好几公尺。强劲风势将民宅门窗吹到不停晃动，马路边也都是被吹倒的机车。这也是云林北港丹纳斯台风深夜从嘉义布袋登陆，带来惊人风力，云林地区就测得17级阵风，而嘉义地区感受也很明显。强劲风势侵袭路面，巨马被吹翻，小货车也被往后推了好几公尺，巨大动静让车辆警报器大响。嘉义市区民众拍下这风强雨大的情况，让他完全睡不着觉，只能说丹纳斯威力真的不容小觑。端线高志宏在云林嘉义报道。我们镜头再挪到这台南市区，昨天晚上也传出多处的建筑还有树木遭到强风摧毁。那么现场目前的状况如何？时间交给炫君。各位观众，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就是台南永康的这个办公大楼，这里可以看到呢，整个地上呢人行道这边呢满是碎玻璃，甚至还有这个铝门窗框是整个掉在了人行道上面，而且旁边的这个排水沟呢也完全这个被碎玻璃整个给阻塞住哦，是已经呈现积水的状况。往上面来这边看呢，原因就是因为这一个整个上面2、3楼的整个落地窗呢，是昨天因为受不了这个强阵风的关系，整个被强风吹到了这个下面的台一线这里哦，因为昨天永康晚间深夜的最强风力已经来到了14级阵风，这个银行的2、3楼，因为它的铝门窗框受不了这个强风呢，是整面被吹到了，掉到了这个台一线的这个地上这边来。而昨天深夜的时候呢，其实有相关单位紧急的出动这个山猫呢，先把部分的这个玻璃啊，还有铝门窗框先推到了旁边的人行道上面这边，等待后续的处置哦。而旁边呢，这个边原本也有拉封锁线的一个部分，不过呢，也全部都被强风给吹倒了。而其实来到今天7号上午呢，整个台南的风雨呢，其实有比前一个晚上跟凌晨呢还要缓和许多。不过呢，路上到处都是这种碎玻璃啊，或是倒塌的树木，也因此民众呢外出一定要特别小心。而对于台南的卖场业者而言，就笑不出来了，因为这当地24小时营业的百货卖场靠近大马路，那么强风就把整个包括清洁用品还有洗衣粉商品通通吹落到地面，现场一片狼藉。大面货架应声倒塌，上头的一罐罐清洁剂全部散落在地。这里是台南文贤路上一间24小时营业的百货超市。6号晚间不敌丹纳斯的强风吹袭，靠近大马路店外的货架整个被吹倒，场面一片混乱。在台南这边的风是相当的强劲，像市区的部分呢，刮起最大阵风有来到11到14级这样的一个强阵风。刚刚强风的时候，一阵一阵刮出来之后，你可以看到这整个货架是完全倒了下来，很多的物品呢全部都散落一地。超市店员看到这一幕全傻了，根本不知道从何开始清理，一时之间也无法估算损失有多惨重。事实上，丹纳斯台风在正式从嘉义登陆前，就为台南带来强劲风势，其中超市所在的北区6号晚间更一度出现11级强阵风，这是足以让建筑物普遍毁损的风力。不过幸好这超市货架被吹倒瞬间没有压伤人，店家无奈表示，后续只能等到风雨趋缓后再来进行复原以及盘点的工作。东森新闻马恩凯、洪泽瑞在台南的采访报道。除了台南，在嘉义也传出不少灾情。我们来看到的是嘉义市的新美武街，当地有7间的这车库的屋顶被吹飞。那么现场状况，马上请董义贤带我们掌握。这一段来关心在嘉义市的灾情，我们目前所在这个地方是在嘉义市的新民路，可以看到在我的右手边这里，那么整个工地的鹰架应声倒下，这是昨天的强风吹过之后，那么鹰架倒下来，那么把整个新民路的这个路段都给阻住了，而且旁边有一家1965年创立的这个老金香铺，那么它的屋顶
在店面的屋顶整个呢被鹰架压上来，那么要通往另外一头的道路也整个受阻。那么包括呢，我们看到了鹰架倒下来之后，那么在马路的另外一头，那民众呢都只能够非常小心翼翼的通过这个小小的通道。那么这是在嘉义市的新民路，我们现在看到了迎面而来的车子到这个地方都要犹豫一下，因为这个清洁人员还来不及来做道路的这个路障的清除。那么新民路上呢，再往另外一头看到，那么有两边的路树，左右两边各倒了一棵。往这个世贤路街口的这个地方，完全呢交通是受阻的。那么也要提醒民众，如果今天早上要外出的时候，来到这个路段，也要千万特别留意在附近的状况。这是目前我们在嘉义市这里所掌握到的最新灾情。此刻丹纳斯的风雨已经开始逐渐影响到中部台湾了。那么看到是彰化鹿港，只要台风一来，都会造成淹水灾害。而台风从凌晨入夜之后，彰化现场的状况如何？马上把时间交给林佩璇。好，主播各位观众持续关心到现在台风对中部的影响状况。那现在记者所在地点是在彰化的鹿港天后宫，因为往年这边呢，只要遇到这个台风或是大雨势就会淹水。那你可以看到呢，现在呢，其实在天后宫里面呢，也是有稍微的积水起来了，不过呢，没有想象的严重，但是这走路起来还是不太方便的。另外呢，你就是可以看到，其实这个庙方呢，也已经早就准备好了这个抽水机，要把里面的这个水来排出去。不过幸好呢，经过一个晚上，其实这里的淹水不算是到非常的严重。那在这边呢，其实雨势也是忽大忽小的。而据了解呢，其实这一次的防台呢，鹿港镇这边也是做得非常的足够，就已经准备了这个8台的抽水机，还有堆沙包等等的。所以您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在鹿港天后宫这边虽然有稍微积水，但是没有想象中的非常严重。好的，以上是我们现场在彰化鹿港天后宫的最新情形，再把时间交还给彭内。好，谢谢佩璇。可以看到，在彰化地区正在下着大雨。那么台中市区呢，从凌晨开始降下大雨，而且在清晨5点的时候，雨势相当猛烈。那目前现场的最新状况，时间交给陈泰佑。这主播带您关注在台中市区这边的风雨情形。受到丹纳斯台风的影响，台中市区在入夜之后，整个风雨才比较明显。其中最明显就在清晨5点左右，台中市的雨势是非常的猛烈。相信呢，当时应该蛮多的观众朋友们有被这雨势给惊醒。而我们目前呢，就在台中市的麻园头溪，可以看到呢，整个溪水是已经高涨了起来。而这些溪水呢，其实都是从山区上面顺流下来的。可以看到呢，整个是滚滚的泥水，把整个溪床呢都几乎给灌满了，而且呢，几乎都已经快要涨到桥的位置了。可见呢，山区的雨势是相当的大。不过呢，目前呢，在整个市区的状况呢是有雨势，但是风势是暂缓了下来。也因为没有强风的关系，所以呢，整个在台中市区目前是没有传出有灾情的情况。而整个丹纳斯台风的暴风半径还笼罩着台湾的西半部，有可能今天白天之后呢，雨势会更加的猛烈。因此呢，也提醒观众朋友们，在白天之后呢，也尽量避免外出，以防危险。以上就是我们在现场为你掌握到最新